大家下午好，现在来準備了一下菜。這個是青菜，今天晚上老羅也不在家吃，我們就隨便吃一點點。這個是我下午直播之前提前醃製好的一些雞肉。最近雞公煲比較火，我也來安排上秋天的第一頓雞公煲。這個醃了好長時間了，把保鮮膜給撕掉看一下。這是我放了生抽、蚝油，然後還有料酒、胡椒粉一起醃製的，已經超級入味了。這些就是今天的晚餐，然後這些全部是用來做雞公煲的，然後再來蒸一個梅菜扣肉，就是青菜。然后這一鍋湯是今天也是，早上10點多鐘就已經預約了的，打開看一下。這個是我預約的胡蘿蔔玉米排骨湯，來點鹽，來點枸杞，攪拌一下，好香啊！哇，這一鍋湯真的太香了。把蓋子繼續給它蓋上。好了，讓它繼續保溫。先把米飯煮下去，待會兒換身衣服，然後下樓去接小冉放學。快做菜，好了。哎，醒來啦！高興，很高興啊！漢堡，你在幹嘛呀？像是跟個小傻子一樣的。我去接小冉去了，漢堡，要不要一起去接姐姐？我去接吧。啊，我去接吧，我跟漢堡去接啊。你跟漢堡一起去啊？对，漢堡，我去接姐姐啊。那你帶漢堡去接的話，我就去接着搞飯菜去了。幹嘛呀？哦，接姐姐，走走走。我去接姐姐去。抱起呀？佩奇呀？他說。佩奇。我以為他說抱起。抱起。好了，走，我們上去走一走，顺便去接姐姐啊。漢堡。那麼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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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帶漢堡去接小冉了，我現在去炒菜去。把梅菜扣肉給蒸一下，用良心戳幾個小口，放到蒸爐上去，調下時間，用砂鍋來做雞公煲，油熱下雞肉，來一罐82年的啤酒，來些蔥段，蓋上蓋燉20分鐘。來了，媽媽，寶貝，哎，媽媽下午好，下午好，寶貝，換誰吧？誰去接姐姐的呀？漢堡。車車呀，好的。你們倆在幹嘛呀？在玩啊。哎，我有點餓了，還沒弄好哎。那媽媽給你先拿點東西吃一下吧。拿酸奶好嗎？好的。小冉餓了，先給他拿個酸的。來，一人一個棒棒糖先。謝謝媽媽。不要客氣，來弟弟，好弟弟，糖糖，棒棒糖，不要嗎？謝謝媽媽。要不要謝謝媽媽？謝謝媽媽。對，是山楂棒棒糖啊，不要它。來，你的酸奶放這啊。好的。對，放這兒，放一會兒再吃啊，有點涼。我以為你不要呢。好了，時間到來了，來一袋爆汁橙，已經化凍了，各種火鍋丸，來些鹽，來點白糖，松茸鮮，攪拌均勻，蓋上蓋煮5分鐘。有不给他小雅？不必了，奶奶。好，慢慢吃啊。好吃。好吃。吃的。不要有吗？吃呀。好了，5分鐘到來了，放入洋蔥、芹菜金針菇，料一點下去，來一把青菜，翻炒一下。我放的料有點多。再來一個雞蛋泡麵，蓋上蓋，再煮3分鐘。青菜好了，雞公煲也好了。哇塞，太香了！濺起全是鹽的牆壁上，用廚房濕巾來擦一下。把梅菜扣肉端下來，不好撕開，用刀切一下。把碗蓋上去 ，OK 了。哇塞，來
带點蔥花，超好吃的美菜扣肉。吃飯了，寶貝們。媽吃飯了。好，來了。洗手吧，寶寶。好的。快來吃。吃好了呀，寶貝。好，媽媽去拿碗呀。好的。這喝酸奶呀。我裡面有你弟弟吃完了。裡面就跟弟弟去玩了。漢堡幹嘛呀？我給你弄好。不着急，不着急。這是漢堡的菜，給他弄好了，用輔食鹼給他剪碎了，我們吃完再給他餵了。漢堡，吃湯湯啊。姐姐，好吃嗎？好吃。幹嘛呀？不知道你在說啥。要我給你移一下嗎？你愛吃這個扣肉是不是？好像。小壞蛋。幹嘛？噎到了？慢一點，慢一點。你的酸奶要不要，寶貝？不要了。不要了。寶貝，可以嗎？身上。他們人是不會的。沒錯。幹嘛，漢堡？吃完了，這個。吃完了呀？真棒。那個奶奶。有奶奶。拿不到，让弟弟看。